中庸第二十之五章，凡为天下无家有九经，曰：修身也，增贤也，亲亲也，敬大臣也，体群臣也，子庶民也，来百公也，柔远人也，怀诸侯也。修身则道立，增贤则不惑，亲亲则诸父坤弟不怨，敬大臣则不炫，体群臣则事之暴礼重，子庶民则百姓劝，来百公则才用足，柔远人则四方归之，怀诸侯则天下未知。